假日一透早就有一个居民甲学生聚集伫南区的龙岗国小，因拢是参加由南区区公所举办的天狗日誓师大会。最近我有在注意讲，这个登革热叫肠病毒呢，有蠢蠢欲动的趋向。除了讲咱将口罩脱下来以外，那我们也要开始去注意，来预防登革热，对抗登革热。要怎么样预防？循道清刷，咱的厝内底、厝外口，咱的屋檐下。一寡积水容器有可能有积水的所在，爱甲清去。登革热疫情这个部分，防疫这个区块一直是我们的重点，市长非常的重视。那随着边境的一个开放，那我们当然希望大家加强登革热的一个防治，让我们的居民生活安全能够提高。南区有着非常水的黄金海岸，区公所借着这场大会，结合净滩活动，一个区内居民、环保职工以及家长小朋友，甚至是民代来共同守护这片海洋环境，来爱护大自然。因为我本身是生态系的。对吧？就来一起参加净滩活动这样。因为我们以前都不知道就是环保的概念，然后都会在海边乱丢垃圾，所以就想说借这个机会，就是让我们可以去对海洋做一份心力。咱遮这个活动大细细，厝边隔壁拢烧来做伙参加，嘛是我湖南里第一遍来这个所在。看到大家遮尔踊跃。今仔日这净滩活动安尼真热烈、真成功，有咱真感谢着咱南区公所安尼举办个遮真济里长安尼配合阮拢带着因的里民乡亲来到遮安尼共襄盛举。区长表示，这场活动特别有意义，除了为将要伫3月18、19日经场的乐活昆士湾系列活动暖身之外，也希望大家斗阵防治天狗热，同时宣示对环境保护的决心。咱的新闻出海采访报道。